今日吼，要首先来感谢小鹿啊，来这里已经十多年了。承蒙各位继续的跟他支持哦，在座各位，我希望说每天都来南德会馆唱歌跳舞娱乐哦，使南德会馆能够继续哦永续的经营啊。我在此哦，今天就是讲话不要讲太多了哦，每个节目都很多。我想，也是小鹿的生日哦，我们大家跟他啊，生日快乐，好不好？好，祝小鹿生日快乐。啊，今天啊，因为我们难得哈，节目很多啊，在此感谢各位哦，继续的支持，使难得会馆生意兴隆哦，财源滚滚哦。啊，也祝在座各位身体健康，阖家平安。谢谢各位的参与，谢谢谢谢，哎，谢谢，感谢感谢哈，再感谢哈。谢谢陈总哈，谢谢谢谢，谢谢陈总长期的对我们南蝶的照顾哈。现在就我们陈总来带来这一首歌，感恩的歌声。那这样也有我们小屁土在拉丁班的两位要来欣赏。小屁组的拉丁班级，我们陈总演唱《感恩的歌声》。